Namaste，大家好，今天很高兴的，我们要来练习一个 uneven breathe。我们在前面的时候已经有介绍过一个 even breathe，它是或者是我们叫它说 box breathing。那它的一个原理就是让我们能够在这个算我们每一次呼吸的时候，让我们的呼吸得到一个调节，让我们的心情能够很快的平静下来。那今天呢，因为它是一个 uneven breathe，我们在吐气的时候是吐出比较多的气，那它就是能够让你达到一个排毒、排出你不好的能量的一个呼吸法。那它的名字叫做 Vishama Vatti。Vishama Vatti，Vishama 是 uneven 的意思。那所以我们在练习的时候，我们在算吸气的时候是比较短，那吐气的时候比较长。那我们也会从我们的相似呼吸，如果你没有看那个相似呼吸的影片的话，那你也可以在这边跟我一起做。来，我们先找到我们正常的一个呼吸哦。你先看我今天是坐在一个椅子上，那你也可以盘腿坐，坐在你的瑜伽垫上，或者是你可以找一个枕头垫在你的臀部下，让你的骨盆能够比较舒服。那我自己是觉得我坐在这个椅子上已经很舒服了。那这个每一个呼吸法，你都可以在自己的办公室或是工作的时候就可以有一个舒适的椅子，你就可以练习的，不一定要有一个瑜伽垫。有，其实我今天呢，鼻音有点肿，因为我有点鼻塞，那个换季的时候就有点过敏。来，记得吸气的时候啊。你应该要使用一个腹式的呼吸，吸气的时候肚子轻轻的鼓起来，吐气的时候肚子轻轻的消下去，吸气的时候胸骨上扬，吐气的时候胸骨下降。同时你也要注意自己的坐姿哦，你应该要想象你的头顶呢是有一条线把你拉着，那你的脊椎是一个伸直伸长的。胸部要挺起来，不要驼背。先调整坐姿，找到自己呼吸的节奏哦。坐姿调整好了，节奏找到了，我们要进入我们的相似呼吸。那你就先跟着我的数的一个节奏哦，来吸。二三四，吐二三四，吸二三四，吐二三四，吸二三四，吐二三四，吸二三四。五二三四，来，你也可以用自己。如果我刚刚数的对你来说太快了，那你也可以自己找到自己的节奏哦。那接着呢，我们要进入 uneven breathe。那我会慢慢的把吐出的节奏加，吐出的秒数加长。吸二三四。吐二三四五，吸二三四，吐二三四五六，吸二三四，吐二三四五六七，吸。二三四，吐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七二三四，吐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吸二三四，吐二。三四五六七八，来，这次吸的时候，
尽可能的吸到最深、最深、最深吸，尽可能的多。吐的时候一直出来，再一次哦。吐的时候，最后一次吸。来，接着我们双手合十在胸前。我们今天这个 Uneven Breathe 就介绍到这里。那希望呢，你平常有空的时候可以自己练习看看，因为呢，我数的秒数不见得符合你的身体。那它的原则呢，是你吸的次数，比如说我前面是一二三四，对吗？那我最长的延伸差不多是我前面的2倍，所以你会看到我，是数到八，对吗？那你也可以用五跟十这个比例，那它的原则就是这样。那希望你今天都有很美好的一天。Namaste。